来看到今天焦点，国会立法院先礼后兵，徐巧芯对着向来爱喝咖啡的行政院长卓荣泰故意送上这一杯热茶，哎，加跳过瘾，为什么？而如果今天院长喝下了这一杯茶，开始要卷袖子了，为什么呢？都是因为行政院提出了复议案，这个七大原因罗列挚爱难行的背后，我们就说你控诉整个过程是黑箱，是扩权，是侵害人民的权益种种。当然提复议动作都在我们意料之中，但是我们好奇的是他接下来会开启国会怎么样的全新战场。其实现在立法院里头应该是剑拔弩张啊，就是提了复议之后呢，卓荣泰的态度就是呛说，不然你倒阁啊，不然你倒阁，我们来解散国会，大家重选啊，反正呢，就算被复议，我也不会下台。现在是一个鹰派氛围高涨，所以徐巧芯这个动作啊，显得非常的矛盾冲突。他觉得说，哎，现在明明大家都在吵架，你还奉茶了哈，而且呢，他这个起手式非常的有趣啊。他说呢，你喜欢咖啡还是茶 ？Coffee or tea 啊？结果呢，卓荣泰说我喜欢喝咖啡，结果他给了他一杯茶。一开始大家想说，徐巧芯你是拿错饮料了吗？哦，原来徐巧芯在帮蒋万安出一口鸟气啊！你给了方仰宁跟李希和两个选项，结果呢，人家点了方仰宁，你送了李希和；卓荣泰点了咖啡，我就送给你茶，看你怎么样啊！那这件事当然，刘世芳内政部长刘世芳还得跳出来解释，他为什么要这样子恶整蒋万安调戏啊？就是调戏蒋万安啊！那刘世芳居然有了新版本。他说呢，是在电话里头，蒋万安突然问我说，媒体有报道方仰宁，既然他提到，我就跟他把方仰宁的资历也一起提供给他，纯粹是如此闲聊而已。这当然是刘世芳的新版本啊。那蒋万安看来也不会想继续纠缠这个议题，但是我觉得今天徐巧芯啊，这个奉茶之后啊，这个先礼后兵，后面两个问题我觉得都蛮有杀伤力的。第一个是问 NCC 啊 ，NCC 你在去年编了1300多万的诉讼费，你花了我们人民纳税钱1300多万去打官司，结果没一件赢的。结果呢，你跟这个中天的十几项官司，有两项这个双标凤凰云，还有这个邱意莹的卖照卖理亏，好，你已经确定败诉定谳，不能再翻盘了。请问你今年还要编1000多万去打官司，再花我们的钱吗？结果陈耀祥居然说，对啊，我们今年又编了1000多万，好，我们要继续打官司。在陈耀祥之前的 NCC 的诉讼费用只有150万，哇，差这么多呀！陈耀祥对，就是可以把诉讼费用暴涨10倍、100倍、10倍以上的这一个NCC 主委。另外第二个问题，我也觉得蛮有杀伤力的。第二个呢，他就问这个海委会的主委，就是说金门的那两名渔工的遗体到底还要冰冻多久？因为已经115天了。结果管碧玲居然在旁边立刻回答说：“我们每天都有去祭拜。”现在是在问你要如何处理两岸之间的争端，你告诉我们说你有去祭拜这两具大陆渔工的遗体。于是徐巧芯说，接下来赖清德任内还有1000多天，你1000多天还要继续冰在那里都不处理吗？这当然是点出民党政府对于两岸议题这么敏感的两岸议题，反正我就是搁置，我就假装没看到，反正能拖就拖，能混就混。那以这样子的态度下去，我们大家需要的是一个康乐鼓掌般的内阁吗？告诉我说海巡弟兄在保护绿溪龟，告诉我说两岸问题无法解决，可是我们有祭拜那个遗体，这样子一个政府能够得到人民的信任吗？所以到底黄国昌的公信力比较高，还是卓荣泰的公信力比较高？看看管碧玲的表现，也许大家心里头有答案。各位朋友，国会也要开战了嘛？你看，行政院七大理由提出复议，哎，要知道，韩国院长才刚刚要求蓝委降低对立，专注民生法案。现在民进党却想让青鸟遍地开花，朝野不会更对立吗？一定更对立。俊翔哥，抱歉观众朋友，不但对立，而且还要站站站，一路站下去，哦，好不好？站到明年2月1号，站到2026，站到2028，没完没了了。我发现就是这个历史啊，现在目前看起来就这个态势啊。来，我先问俊翔哥一件事，好，昨天行政院提复议，对不对？那当然这个东西刚好巧合，因为礼拜四本来就开行政院会嘛。是，可是昨天开完以后，马上柯建铭就喊出什么6月6号，盟军诺曼底大登陆大反攻，这有什么关系？因为他要大反攻啊。
现在目前、哦、对，现在目前，而且你知道吗？前一天他们还一起吃饭了、哦。左荣泰跟这个柯建铭哦，对，柯建铭来讲说，我跟左荣泰院长，我跟赖清德，嗯、我打刚立基兵，我打立基兵，对，我们就是一个战斗团队。是，我当立院总召，我就是一把刀，嗯、我就是要杀出去的。我怎么讲战战战呢、哦？观众朋友，因为现在目前看起来，蓝白在立法院是多数这件事情，民进党也已经体认到了，嗯、可他们有要服输啊、嗯，他要一路战到2028、嗯。第一战是什么？就是复议，对，复议现在提出来，因为昨天的这个行政院会之后呢，嗯、由行政院确认通过要提这个复议，也跟总统府哈请总统核准，是，那总统核准嘛哈、嗯，所以他就要提这个复议，那提了复议以后会到立法院，对，到立法院以后呢，15天处理、嗯，所以这个月的现在目前才6月7号而已嘛，这个月到月底之前，嗯、晚的话到28，快的话10几号就有了，就是要战复议案，是，那战复议案。基本上复议案要57票过半才能够成功。对，我现在可以告诉大家，这个案子不会成功。而我知道，阳明知道，天知道，地知道，你知道，我知道，大家都知道。对，那你为什么还要提呢？因为要战，他给他战下去以后，接下来第二关是什么？我说战战战战战，你战下去嘛、嗯。第二战是什么？是什么？释宪。对，因为复议失败以后就要释宪。对，就到宪法法庭就要提出暂时处分。是，暂时处分以后，他会如果过了哈，我不知道会不会过。半年。对，半年的时间他不会实行三法。嗯、然后赖清德总统不到立法院去国情报告，然后就继续对立。那请问，如果你看算算时间，从7月开始算半年，再加6个月的话，是什么时候？明年2月啊！明年2月要开始发动罢免，哇，对不对？所以我说，他现在六壮士等6个人，对不对？起义来归，他、啊、不会有嘛？那明年罢免，我就先讲到明年了。我今天超越这个时空，先告诉你，那明年2月1号是什么目标？也是6啊！6月6号提复议，66诺曼底大登陆，6个壮士有没有来？没有。既然6个壮士没有来，我就罢免你。明年就罢免6个。对，6个罢掉以后，那51罢掉以后，他回来，他又选赢的话，那这样做到再加6席，民进党就可以实质过半。但观众朋友，以上所述是战略，那应该没有、啊、没有任何一个想象很丰满、啊。是、啊，帮我讲清楚嘛。是，以上所述是战略，所以回过头来哦，一路这样走下来，我这样把那个概率拉出来，观众朋友都懂了嘛、嗯。所以就一路战到底。对，所以当你提复议大问你说你为什么自爱难行？有一些是立院之人行政法跟立法委员有关系，你跟行政院什么关系、嗯？为什么是你来提？对不对？對为什么讲没有实施讨论？这应该是民进党团的意见，怎么会是行政的意见？难道你行政院有参与我们立法吗、嗯？所以这些东西被质疑的同时，他不管7项列出来以后，现在复议给他弄下去、嗯，他很清楚，他很清楚不会过。观众朋友记不记得，在当时的青鸟行动的时候，我在我报新闻就告诉大家有没有？里面的人知道不会最后改变投票结果的，对。可是他要把外面的年轻人氛围炒起来，你说在洗年轻人，洗回民进党，他要把蓝白的年轻人洗回民进党嘛？他的目的是这个嘛？是。那现在提复议会不会过？不会过，但是他要把那个氛围继续延续，对，延续到明年2月的罢免，总是罢个1个2个。好，那我观众朋友，我刚刚讲6个实质过半，基本上我现在先告诉你不可能。可是如果1个呢？金江哥，如果1个呢？好，我们就假设，我就借岳仁之名字一用好了。假设岳仁之明年如果2月要被罢免，那你也只有52席啊？对，那52席就变民进党52席，对不对？那请问国民党变几席？50，再减1席，国民党变51。对，所以国会最大党是哪一党？就变民进党啊，只差1席，对啊，所以它就有战略的意义，但是并没有实质的功效，因为没有办法过半，所以就知道、哦，当大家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国民党也出招啊，你提这什么复议，明明不会过，你还提，对不对？那你今天既然行政院长提复议，哎、欸，这是大事情、欸、表示行政院跟立法院中有汉格、欸，复议失败了，你行政院长要不要负责下台？对不对？今天大家在吵这件事情，要不要下台？好，现在规定不用，现在只需要接受就可以了。但是左荣泰跟那个柯建铭还补呛一句啊，不用等什么下台啦，有本事蓝白就直接提不信任案倒阁嘛、嗯，倒阁完以后我们解散国会，全部来重选嘛，哇，不用等明年罢免嘛，这个更极端了，这个战场。柯建铭的意思就是说，他认为现在的民意，民进党再选一次，说不定就实质过半了。例如，他说有他是讲有种啊，这个可不可以讲、哦嗯？他比较抽了，有种就来重选，对，欢迎倒阁，欢迎马上倒阁、嗯，我们马上就对不对？重新来国会改选。所以呢，现在目前民进党的把握呢？比你想象中还硬、啊。那、啊、你怎么爱金枪酸的牙呢？赖清德总统、赖清德主席有没有召开这个国事会议？是，没有。有没有跟在野党主席见面？对吧、啊？没有啊，都还没。有没有法案来协调？都没有。所以我说要战了，战，一路战到底。那战下去以后呢？大家就知道，我们刚刚在讲说有没有这个？不但在谈的过程当中呢，还把中央包含了可能像有没有郭智辉讲说，哎呀，怎么样用电什么的，嗯、也在这个会那个餐具当中跟大家讲说，不就在即都要按照我们现在党中的来进行。所以现在目前看起来。
第一个要战的就是复议案，接下来就是释宪案，再来就是明年的罢免案，然后再战到2026，再战到2028，一路战下去。那我就问你，今天在决战这件事情，选民把揪金金垮，就是说你今天的国会改革无法，你有没有正当性？而这个当然现在要进行什么释宪，什么、所有的救济都还在路上。到现在三读通过也好一阵子了，到底这个有没有造成官员备询的时候让人民看到？哎呦，哎，今天五月五号呢？那我给大家看一个画面哈，因为今天卓荣泰到立法院去跟这个立法委员进行询答哈。徐巧芯他去真的是他点子王哦，以前有个林正哲是点子王，现在国民党变徐巧芯、他问说：“请问一下卓院长，咖啡跟茶你要选哪一个？”好，那后来卓荣泰院长也是一头雾水，说：“那我选咖啡好了。”就他就跟他讲说：“好，这是你的茶。”你拿错了耶，你不跟我讲这咖啡跟茶吗？是，那刘世芳不是问蒋万安对不对？这个到底你是要方养林还是要对不对？那个心儿吗、他是故意的，对不对？啊，你怎么会这样？是给另外一个人呢？哈，所以就用这个梗来巧妙的讲说，现在目前的行政权怪怪的，人家台北市长要的是谁？你给他选，你还给他另外一个人，所以你要什么咖啡还是茶？咖啡吗？这是你的茶、你看看。所以，导播，我们再看一次刚刚院长的那个反应的画面，啾啾啊咻！为什么？藐视国会法，你不能想没有用。我跟你讲，那个法端在那个地方，今天你就看到是不是开始发酵。卓荣泰呢，他是 AI 内阁，他虽然希望能够好好的询答，可是我刚刚讲了一路要站到底哦。这个氛围接下来包含了复议跟释宪提出以后，我觉得蓝绿或者是说蓝白跟绿之间的冲突可能还是会越来越高，朝野更对立，一路站到底嘛。宇轩你怎么看？对啊，我跟你讲哦，卓荣泰因为他原本上任，大家想说只有一年嘛，大概一年之内他就是换，他是一个过渡内阁嘛，就是说在刚上任的时候，赖清德原本希望说做全民总统状况之下，透过一个比较能够调和顶赖，甚至第一时间传出说有可能是童子贤，就是说比较中立的角色来担任内阁嘛。但就像我跟你讲，这件事情不会再发生了。现在卓荣泰会变成谁，你知道吗？他会变陈建仁。你还记不记得陈建仁刚上台的时候是什么？温良恭俭让、暖男笑脸嘻嘻的，结果他在卸任之前变成什么？变喷子，到处喷，专门呛立法委员，他呛最凶，有没有？你一句我一句，每次他跟徐小新咨询的时候就变成唱双簧，所以这个道理很简单啊。现在的卓荣泰他如果想要求生存，留下在这个位置上，你看看郭智慧怎么下场？郭智慧只是讲人话而已，你讲人话就被抬出去了，对不对？那紧接而来，卓荣泰会做什么动作？当然是跟你对抗到底嘛。所以我今天有认真看一下卓荣泰的这个那种质询的画面哦，备询的画面哦，越来越强硬了。我觉得再不出两个月哦，他如果为了要求生存，应该就变成建人。再第二件事情哦，你现在国民党到底要怎么应应？其实我不在乎柯建铭讲什么啦，因为老柯他现在就是一个老战狼嘛，反正不管讲什么他都喷喷叫的，而且漫天要价他最会嘛。你干脆说直接把国民党从台湾消灭掉好了。柯建铭讲出这种话我都相信嘛。但问题是说国民党到底要怎么回应这件事情嘛？因为国民党现在有两派立场嘛，有人说我们不要冲突了，我们要走民生法案；有人说我们朝野之间和谐就好了。现在呢暂时呢休兵了，毕竟改革法过了。但是你一个铜板敲不响，因为现在很显而易见的，民进党就是要跟你打到底了。那你退缩的状况下，他只会步步紧逼嘛？那我请问一下，你国民党这时候放软，然后跟他合作，你唯一的下场是什么？粉身碎骨。那当然，你就是被压力在磨蹭啊。所以他举七点，那你就举七点啊。七点很好反驳啊，一点点都可以反驳啊。他要给你罢免，那奇怪了，国民党不能罢免吗？你不要搞错了。现在请问蓝跟白加起来，我才不管你说到底现在政局变化怎么样，是不是多数嘛？你每一个选区，我问一下，之前张思刚来我们这边嘛？侯汉廷不选了，请问一下张思刚就上啦，跟民众可不可以上？就上啦。啊，蔡壁如再给他来一次可不可以？是说分裂了，中小平那一区可不可以？也是分裂啊。所以你民进党现在只是漫天要价而已啦。你柯建铭在讲说你要罢免谁，你要罢免谁，你就是四成啦。你不要跟我讲说短短几个月，你现在莫名其妙就会变成五成，变成六成嘛？压到底你还是四成多一点嘛？蓝白只要聚集在一起，请问一下，真的要比罢免谁可以？谁可以做？谁可以罢比较多席？还很难讲哎。好，观众朋友，现在在我们视讯线上是台北市议员舒培，在这个地方，舒培就像刚刚宇轩跟我们讲的，明知不可为而为，你投票都会投出你想得到的，居然投出一个七点都会被扳倒立论的七点，为什么？而现在更关键的是，要吹出更多的青鸟，全台漫飞，只为了最后的终极战场罢免关键六席吗？你怎么看？在这一次的修法过程当中，其实包含四次的青鸟年轻人全部站出来，都看到了这一次的修法过程当中
不仅没有程序正义，而且很多的法条修正的内容甚至有侵害人权，而且有定义不清。所以我认为这就是行政院为什么就算是立法院民进党席次不足，但仍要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哦。我觉得这是回应民意，也是对于这样子立法过程充满的没有程序正义，甚至在法条内容充满非常多瑕疵的这一部法案来进行呼吁。青鸟行动其实已经告诉了很多的蓝营跟民众党的立法委员，在这个修法过程当中，你们罔顾民意，你们不顾程序正义，你们只因为你们的人数过多就要强行碾压民意，人民是不会接受的。你们如果认为你们的修法行得正坐得直，那就要勇敢面对民意啊，大声的说哦。所以因为四次的这个青鸟的集结，然后还有包含法条的内容，其实让这一次的修法其实有退回立法院再重新讨论的必要。好，谢谢淑培。侯威你怎么看？其实自始至终我们都非常坚持，就说其实这整个的法案过程里面绝对有讨论，我们讲过非常多次啊，只是民进党这个装睡永远叫不醒啊。我们有一场的专门报告，有三场的公听会，有四次的朝野协商，那你告诉我说都完全没有讨论啊，这真的是睁眼说瞎话。刚才也讲柯建铭说，哎呀，这个复议案如果要通过的话需要57票，因为他必须过半数，他不是多数，过半数，所以呢他们还差6票，所以他告诉我这个蓝白说请你们起义来归啊，赶快呢 来翻蓝悔悟。但是我直接告诉你啊，如果今天国民党的区立委任何一个人跑票的话，你不要等人家罢免，等你回到选区啊，你自己的这个支持者你都说不过去了，搞不好你支持者都想罢免你了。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大家希望能够团结走到最后一刻，然后你说你倒戈哦，因为你害怕被罢免，然后就投向了这个民进党怀抱。我认为这是绝对不可能发生的事情，一票都不会少啊。那另外一个呢，其实你也可以看到民进党现在是越来越强，柯建铭本来就有很多的这种胡话呀瞎话，那你现在看到连卓荣泰啊，卓荣泰过去大家会认为是他比较温和，说他是大师兄，但是他今天直接呛啊，他说没有什么辞职的啦哈，那么你就直接呢倒戈哈，你敢不敢呢？你敢不敢呢？因为他们都认为说在野党不敢提倒戈，是因为要同时解散国会哈。我必须说到目前为止我们的党团跟我们党中央确实还没有讨论到，但是你问我认为就倒戈就解散国会，谁怕谁就是谁怕谁啊，因为一旦解散国会你罢免我，解散国会是每个人都要重新改选，你认为你们一定选得上吗？好，那时候讲蔡其昌这次选得多么惊险啊，同样的吴思瑶是因为蓝营分裂，你以为如果蓝营整合你一定选得上吗？吴佩益也是如此，其实有很多的选情，这些民进党立委难道你不会怕吗？而且我特别要讲，就是说事实上在这个过程里面，台湾民意基金会是由英龙所主持的，大概58%支持藐视国会罪。好，那现在已经隔了大概2个礼拜了，今天出来的 ET Today 的民调也大概57%的受访者支持国会改革，所以当你铺天盖地又是青鸟又是大内宣这么多的文宣又是复议又是释宪下去，其实你会发现很多到目前为止的重要民调还是显示多数人是支持国会改革的。好，宇轩，我们就来看到今天话呛最凶的是柯建铭，到底是外强中干吗？你看哦，他要策动关键六席，再不听的话，再来我要策动罢免，再不行解散国会，大家重选。可是不要忘记，有一个一以贯之是什么？他好像只有一招，就是号召更多的青鸟飞出去啊！要怎么看未来这一局？你把柯建铭老柯，他就天桥把式、嘴把式，妈的满嘴荒唐言，一把辛酸泪，随便他怎么讲。好不好？他要讲宇宙大爆炸、宇宙毁灭，我都无所谓。为什么？因为他们现在讲的其实就一个重点，到底民进党现在底气硬在哪里？就跟你们想过这个，公委想大家短线啊，就是因为青鸟嘛，对不对？那我跟我讲，524的时候他们是不是号称10万人？是。那我跟你讲了，现场大概就顶多2万人、3万人紧绷啦，因为那个地点就是塞不了10万人嘛。那请问第二次他们最527的时候，他们喊几万人，知道吗？几万人？变7万人了。所以你知道这代表什么意义吗？
小红人在溃散了，你在小红了，是所以你最后面才那边办都不办了嘛？不然你再继续办嘛？你每个礼拜办 party 啊，每个礼拜都来啊，每个礼拜用户都来啊，奇怪了，怎么突然变得温良恭俭？我跟你讲，他最代表说他把最后青鸟这个当作他们民意的支持跟依归，对，但讲白了就是比人头比不过，我就比拳头，我就让人民上街头嘛，所以大家们才会讲说，过去每次呢包围立法院的时候都是属于谁？就是在野党去抗议执政党的行为，从来没有这种执政党动员群众去包围立法院，然后结果他是在做什么？在抗议在野党行为。所以你看哦，他现在讲，哎，我们要进一步呢，把我们这个延伸。我各位，我一看到这个我就懂了，哦，四大公投又要来了。当时四大公投是不是全台湾的民意宣讲嘛？都普遍支持嘛？对，对不对？就最后面是不是大翻盘？那我靠的是什么？靠的就是这个银弹宣讲。是，所以你看哦，赖下乡会宣讲国会改革法案的相关争议，但讲坦白的，林佑昌这个所谓的秘书长，他讲的下乡改革，其实背后面还有代表意涵是什么？是什么？全台湾策动罢免的氛围跟气氛。所以，当你把这一些青鸟通通吹出去，如果真吹得出这些人气，哎，他们出来声张主张的是什么？是国会改革。你想把这些名气可用，把它转向了罢免。蓝白立委当然会嘛，因为我们讲坦白的哈，你那时候下乡宣讲讲这个改革哦，没有意义。你说说服选民的过程，这个也太劳民伤财了吧，对不对？而且到底这个财呢，是从党中央出还是从政府出？哎，我打算问号，谁知道，对不对？因为当时四大公投是不是很多的经费，大家就怀疑说，哎，奇怪，怎么都政府跑出来的，对不对？因为你说实话，我们要宣导政策了，我们要宣导我们什么的理念。那你看哦，当他下乡的时候，他会讲说什么？他说，哎呀，这些立委哦，都毁宪乱政，这些立委哦，都国会暴力，这些立委哦，都违反程序正义，所以呢，基于这个改革无法，我们要把这些立委给罢免掉。他们肯定是用这样论述逻辑去一个一个讲嘛，因为很显而易见的，当现在整个青鸟行动哦，我们才不太讲。主要都是在什么北部地区、都会地区，就是说这种资讯传播对政治热度比较关心的。但你今天如果真的走到台中，比如说你走到台中的海线，走到蔡其昌的选区，哎，我跟你讲，吴七清水他不一定跟你在乎、哦，他什么什么无法像怎样？我看的民调有六成，根本不知道你们国会改革在吵什么、欸。哎，对，就只知道有人在打架，哎，就是哦，怕他就行没。哦，那个钟嘉宾都讲情报哦，哎不哎唔哎唔假假唔假假哦，就是这样子嘛，顶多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哦，从这个状况来讲的话，他们现在做一个最新民调，是的确他们说，哎，有两个国民党立委好像很危险哦。他说谁？一个叫做廖伟翔，一个叫做罗廷伟，而刚好很巧合的，这两个人是谁？哦，是台中的四小福，就刚好都在位在台中的选区。但你平心而论哦。到底这两个人会不会危险？其实他们内部人都有在分析，所谓的声量，就是网络上在炒作的热度是很高，炒作的激情是很高。但请问一下俊翔哥，这些讨论他们两个的人，你觉得是哪里人？哪里人？都不是台中他们当地的人、啊，那又不是选民，就是台北地区的人嘛，都会地区的人嘛。所以当你这样面做一个作为这种城乡上的一个差距问题，就你觉得这件事情很热，你把他骂得很凶，但实际上，那我们讲，如果说这个东西有可以化作成一个等量的数字的话，那请问一下，所有网红、百万网红都可以来当选中华民国总统吗？好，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说，今天所有发动对战的这个发动点就是他哈，老柯。老柯现在在策动蓝白的分裂，开始有缝就给他钻进去，六十就好，要嘛靠过来，要嘛你等着被罢免。哎，算盘这样播，把大家智商大大的低估了吗？不然，老柯的意思就是这样，为什么区域来归哦？你不来归哦？他说不来归又怎么样？不来归我就把你罢免哦？你这个听起来好像合情合理哦，很可怕、哦。你当国民党全部傻子都被撞到吗、啊？怎么可能？为什么？因为当今天国民党哦，只要就跑去投你任何跑一票，我跟你讲。他自己在选区里面就混不下去了啦，国民党直接把他开除党籍，不用玩了嘛，还不用罢免哦。我看开除党籍你就再见塞欧娜娜，很多人就都不用再选了。不分区也是开除党籍，不好意思，你就直接下课了。怎么可能？根本没有人会听老柯在那边胡言乱语。我就讲天桥把式嘴把式，但他真正的目的是在什么？当然是去营造一个恫吓的氛围嘛。那我反过头来讲好了，大家国民党理论上来讲，傅昆萁也来喊啊，李彦秀也来喊啊，起义来归。你如果民进党敢反对复议这个法案的话，我就把你罢免掉。杨明，你怎么看？哦，这个叫立法院的职权行使法，关于复议哦，它有一个叫做一定要记名投票表决。对，什么意思？要去，你知道，就像选立法院长，到宣票处盖个章，有一张白纸黑字的选票，折起来投进票箱。可是那个选票上面因为是记名，所以会有，比如说王宏威委员的选票上面会注明是王宏威。是。这个叫做记名投票表决，只有这个方案，嗯、没有别的方案、嗯。好，这时候我要告诉你，为什么柯建铭这么有自信？诺曼底登陆，那个叫什么反攻？
反攻的号角是什么？来，一样哦，这个规定哦，15天内要表决。嗯、好，来，如果哦没，如果逾期没有做成决议，原决议失效，什么意思？那一天你记不记得周万来有那个议事文件被抢走？四分位，会不会到时候？最后，你知道大家都抱着票箱跑，把票柜直接抽走，死人了，直接拖出去烧掉，有没有可能最后让你无法决议，动用警察权？因为他只要说未做成决议就无效，只要未做成决议就无效哦。所以在野党立委不要以为副议案稳赢，还有很多变数。国人朋友，经济部长郭智辉他抛出了核二、核三如果延役可以再运转20-30年，这个说法一出，哇！昨天晚上行政院宴请绿委，郭智辉也出席，各个小轰隆，新人新政保存期限怎么只有一天呢、啊、绿委一致反对他的说法，逼他把话吞回去了。好，军亮哥，抱歉的观众朋友，昨天有没有看我们报新闻？有，昨天有看，今天基本上进度就赶上了，有没有？阿辉心里苦，但阿辉不敢说啊。对，昨天我们看到哈，那三大报都讲了，因为这个经济部长这个郭智辉讲说，他完全不支持政府用拨补的方式去补台电嘛，你自己要想办法赚钱啊。但昨天讲完了这一题以后，我就跟军亮哥讲说，但等一下。你要先问一下卓院长啊，说不定卓院长不同意，不同意继续补，继续不用核电，继续火力全开，对不对？没错，一天而已嘛，今天就验证啊。昨天晚上，好、哦，行政长卓荣泰他在宴请民进党立委，卓荣泰是没有，我有了解哈，卓荣泰没有对他怎么样，因为他就是讲说，哎，我们的意见其实相同啦，核能就是非核家园，4年之内不会用，所以他的讲法。虽然是说看起来跟行政院长卓荣泰有点抵触、可卓院长的讲法是我们都一样啦、那卓院长没出手，民进党立委出手啦、昨天在席见民进党立委走到郭智辉那座门口，所以你现在是怎么样？你现在是确定要用核能吗？哇，直接来问你干嘛讲这样？那他说我没有啊，他说没有就不要这样讲，否则就被外界解读说你要启用核能，所以这个东西就场面就有点僵。昨天晚上民进党立委直接跟他讲说，你不应该对外讲说哈，现在核三的延役，因为今年的这个726、明年的517，我们节目已经讲了两个月，大家都给提起来哈。对。你不要讲说现在卡在那个法令的松绑，那法令的松绑，今天我们洪慧姐在现场哦，啊，王洪慧来把这个松绑法令啊，就5年之前要提出这个啊申请延役的这个法令，没错，松绑以后，那才有办法谈第二步嘛。那他是不是讲这个话？对啊，他讲完以后，所以现在国民党要提案啊，对啊，那蓝白是不是过半？对，那把这个过了、那松绑以后是不是726就可以继续了？民进党立委的答案是不是嘛？就算法令松绑，它还有核废料跟未来这个核安跟这个核处理的问题。所以民进党简单讲，我就告诉你，第一个赖清德总统的4年有没有第二个，我们不知道。看来他的政策方向，赖清德跟卓荣泰就是不要核能。那你今天部长讲了这个话以后，被大家觉得说，哎，你要使用核能，卡在这个修法5年前提出这个哈、这个申请延役、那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委把这个法律给修掉以后，那你回过头来，经济部是不是就要去使用核能？那这个方向就是跟现在目前的行政院长的卓荣泰的态度不一样，所以才跟他讲哈、立委建议他哦，他说你最好是实问虚答啦，啊那干啥呢啦？人家实问实答啦，不要实问虚答，就好好讲，就像我讲的。我的判断就是不要嘛，那你就大胆的跟民众讲说，我们就不要使用核能。而且呢，这个说法是赖清德前讲的啊，你不要想要骗票，你要用就说要用，当选了就用，你不用你就说你不用，当选了坚持不用。那如果下次大家想用的人多以后，你就落选，这样就好了嘛。这才是一个负责任态度。那当然，郭智辉在这个饭局当中呢，我没有办法知道说他的心情是怎么样啊。但是我从他的论述跟昨天出了这个状况以后，现在被行政院给修正、给复议过去，哦，就郭智辉被政院复议，哦，行政院把他覆盖过去啊，他的意思不算。我们行政院是非核家园之后呢，我其实看他的讲法哈、他其实应该是属于愿意使用核能，不排除对，把法令松绑了，那、其他国家也都用，对不对？但是显然现在他的顶头上司两个长官，一个行政院长卓荣泰，一个总统赖清德，他们都不要，没有给他这么宽的空间、所以郭智辉他现在目前他也就不能讲什么。那俊阳哥，我跟大家说，以往如果出现这种状况，因为郭智辉来自于这个就是企业界，对，他对于企业的要求，你台电不能总是亏个3-4千亿在搞什么鬼，对不对？如果真的他认为说，那就是要让他自给自足啊、那什么是最省钱或者是能赚钱的发电方式？就是核能嘛。所以如果他这样的，而且现在目前大家看起来核能国人又能接受的时候，他应该讲说我支持使用核能。对，但如果长官觉得不要，那很简单了、长官不能走，那就是我走，就把我换掉吧。对，就是我走嘛。对、政务官这就是说我认为是这样。是，但郭智辉现在卡在那边了，
他个人的感受他也不敢大声讲，而现在整个行政团队就是告诉你2025非核家园的这个政策不变。那2025政策不变的话，我刚刚讲，所以一定要火力发电，昨天就已经讲了，对不对？那我跟俊阳哥讲，那既然剩火力发电没有核能的话，是不是整个发电成本会升高？没错。那是不是要涨电价？没错。啊，可是他说不会涨电价，为什么？因为波补的这一块还是会继续，他没有要取消，所以一个是会被使用核能，不会，是不是以后不波补了？也不会，以后卓荣泰院长还是会继续拨补。郭智辉经济部长他所讲的两大方向，非常意外的被行政院整个都给否决过去。哇，这个是非常罕见，讲了两个重要的方向，连续被画了两道紧箍咒的红线。我就问，今天如果是郭部长说出了郭董产业界最该说的话，你才有所谓的 AI 内阁的底气。 AI 要用电啊，现在第一个电怕不够，第二个电怕爆冲太贵，怎么办？连童子贤，哇，人不在体制内，公维在昂虾。童子贤他怎么跟行政院长说？哎，你要注意哦 ，AI 的电力不要怕不够，一定要够哦。前天美国商会哈，应该也开了一个记者会，他对于我们整个台湾的状况，应该是昨天了、他开了一个，因为美国商会在台湾投资，每年都会有一个白皮书报告。是。他最关注就是台湾用电的问题。没错。那为什么美国商会的这个每年报告我都特别关注？因为哈。嫌菜这是买菜人啊、那显然郭智辉他并没有排除使用核电，可是现在行政院就没有啊、所以你再跟大家讲说，那多国外都在用核电什么，这我们也讲过很多次了、就是政策卡住。对，所以你知道哦，现在目前郭智辉这句话被国民党立委拿来讲说，既然你都知道是绑住法令，所以没有办法用核电，那我们赶快来把这个法令松绑就好了、所以国民党立委王宏伟也提议嘛、那柯志也讲说赶快你一起来排、那郭智辉我现在告诉你了，不会排的，因为现在目前民进党就是讲非核家园、好，那回过头来就是，那非核家园今年726明年517真的就没了，对不对？对，现在大概 8% 左右的电量没有了以后、一年加起来大概要300亿度哦，好，一个发电机150亿度哦，两个加起来300亿度、明年以后没有这怎么办、大怕缺电，对不 对？那目前政府跟你讲说一定不会缺电，有没有？就是童子贤希望台湾不缺电，卓荣泰告诉你台湾不缺电，那什么底气台湾可以不缺电？就是每天到了下午5:30以后，火力全开到87%、因为我们绿电不到20%，本来就没有。可是到了太阳能，它到了下午5-6点太阳下山以后，它甚至要发电发到85%以上、87%以上。所以未来两年以后的状况就会是没有核电以后，大量的使用这个天然气跟燃煤，然后再把绿电，因为现在不是要到2030年前要9000亿吗？对不对？建盖绿电、风电还有太能板以后，慢慢让它达到20%以后，再把火力发电变成80%。昨天跟大家讲一个新闻，有没有 ？LNG 军船是不是因为中共军演的关系不能过？我们的天然气占比50%，50%是一半哎、它的占比这么高，所以如果有一天 LNG 船不能来中共之家的时候怎么办？所以我们的整个能源的配比其实相当的脆弱，因为它有可能会断裂，它有可能没有这个燃料来，再加上说它的发电成本可能会提高，这也就是为什么企业界都担心。童子贤已经讲了好几次了，希望用核电，可是现在看起来好像也没有要听劝，所以他再讲一次 ，AI 就是国力，我们的台湾那个王宏俊不是讲吗？台湾不是 T， 然后就 AI 吗？对，对不对？所以台湾要 AI 啊，那 AI 要用电啊，那要用电的话，那现在发电怎么办？这是经济部长郭智辉要帮大家解决的问题。好，世聪，今天我们在这个地方说破嘴，一直在帮台湾来找电，对政策来把脉，都不如这个人开这个金口。黄仁勋，他明天要回美国，回去之前他说了这句话，他投资台湾，台湾10个县市都要抢。他说他最担心只有两个字：电力啊。对，没错。事实上，昨天呢，黄仁勋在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讲到这一点，就是媒体问他说：“那你会担心台湾电力短缺的问题？”他也说：“的确，电力是个问题，是个挑战。但是因为呢，为什么问到这个问题呢？因为他的 AI 超级电脑会放在哪里，也是媒体关注的焦点。然后他的说法是会把 AI 超级电脑放在这个供电充足的这个地点。好，那我们跟他讲，为什么这个目前为止来说的话 ，AI 发展会对台湾形成一个这个缺电的这个状况呢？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现在大家都在盖什么？大家都在盖这个 AI 的这个资料中心，或是说它的这个所谓超级电脑中心。那超级电脑中心来说，除了台北 One， 还有台北 Two。另外，我们知道鸿海也要盖一个，另外日月光也要再盖一个。另外，在北部来说的话，像在土城的时候，正威也要盖一个。所以大家都在拼命盖之下，这个 AI 的用电量会比大家想象都还要更快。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是让美国商会呢，
在会公布的所谓2024年的台湾白皮书里面，他讲到几个点了。第一个，他当然是关心这个我们台湾目前为止的这个能源相关的这个建制的一个情形。另外，他还说，哎，我们的电价是不是这个好像有点波动啊？他们很担心说未来还会再涨价这个状况。另外，都是说我们台湾目前为止在这个节能减碳还有排碳的这个议题上面来说，好像也相对比较落后。他提出了这个约莫97项的这个建议等等的。好，那事实上呢，他2003年的时候，他也提出跟电力相关约莫有95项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这个情形。去年，但是2023，但是只有5条解决嘛，所以显见呢，这个虽然美国商会喊的非常多，但是其实呢，政府目前为止来说，动作是不是有点慢的？那国民党立委杨琼英就说了，那是因为呢，民进党的这个电价的这个政策杂乱。杂乱到连美国商会都来关切你，但我觉得事实上的确，这个电价的问题、电力的问题跟电价的问题，可能会变成是大家关心的一个重点。当然，我们也知道“非核家园”它的潜台词就是绿能，绿能是世界能源政策的主流嘛，我们不否认这件事情。那他山之石，你来看日本，日本怎么在绿能的这个主轴之下，又非常完美的搭配核能，让他们高耗能、高耗电的 AI 产业发展。可以不用这么让人担心。对，实际上我们可以日本做一个参考指标，因为日本跟台湾一样，就是一个比较封闭型的这个电力系统。我们不像欧洲大陆上面可以国家互相的这个流通，台湾可能没办法。所以我们跟日本来说啊，是结构会比较类似的。那你看日本目前为止来说，2021年呢，他们发电的配比大概是这样：天然气占34%，那煤炭占31%，然后这个目前为止的这个核能大概占6.9%。但是他们现在新的这个所谓电力政策呢，到2030年的时候，当然这个天然气跟煤炭的部分要把它降低。降低的时候，当然可再生能源的部分里面来说，包括光电啊、风力、水力之间把它拉高。不过有一个比较特别，就是它同时之间也把你看核能的比重呢，从6.9%也拉高到20%到22%。是，那想哎不对啊，他们不是之前才发生过这个所谓福岛核灾吗？那为什么还会这样做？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知道，如果没有拉高这个部分的这个核能的这个所谓的电力的比重的话，你可能还是要大量的使用天然气跟煤炭，那个跟这个所谓排碳的这个议题来说是有点互相抵触的。因为可再生能源来说，毕竟它有它的上限值，而且它不能够当成机载的这个所谓电力的需求可能是没那么高，所以就变成是日本呢目前为止呢可能会调高，就是说除了这个目前为止20%到22%的目标之外，它可能还会再把它调高，会调到比重到多少，那当然这个日本政府会宣布。那好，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因为其实根据日本的这个所谓规划里面来讲话，因为他们现在也要发展半导体嘛，包括说像台积电去投资，那另外一个日本本土的投资案，甚至连我们的力积电都要去这个仙台投资，所以这个半导体是投资量非常大。另外就是 AI， 因为日本也要发展 AI， 所以日本的预估是说，到2050年之前呢，我们至少要增加50%的这个电量。所以就是说，目前为止，日本似乎是对核能的态度呢，其实是采取一个比较开放的这个状况。那核能的这个态度来说的话，当然你要需要这个法规来修改。那他们日本的这个日经报道说，他们6月要制定一个新法。新法要做什么呢？他要做所谓的核融合的这个技术。那事实上核融合的技术目前为止来说，包括说像美国啦、中国大陆啦，很多国家都有在做这个核融合相关的这个测试。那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他们还组了一个类似是国家队的，有住友商事啦，然后还包括说像福冈电机啦，然后包括说 IHI 啦，然后古河电器等等的21家公司呢，他们组成一个叫 J Fusion 的这个开发核融合的技术。所以等于日本呢，他们也是在钻研有没有新的这个开发新能源的可能性跟新能源的这个看法。另外一个是韩国，因为事实上我们半导体的竞争对手之一有一个就是韩国。那韩国过去三星呢，他常常用一个这个说法啊，除了啊你们台湾兵凶战危啦，要么就是说哎你们台湾的电力不够这样一个状况。所以呢，真正在尹锡悦上台之后呢，他就变更了那时候文在寅的政策。文在寅因为他是进步派，他就觉得哎我要废除这个核电，所以他在任的时候一直不断的废核电厂。但是呢，尹锡悦上台之后，他就说没有，我们不要这样做了，我们目前为止先把10部核能发电厂原本要这个停止的，把它继续延役。那除了继续延役之外呢，他们目前为止全力的供这个核能发电厂，甚至尹锡悦有说核电也是一个产业啊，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他们要往外输出。譬如说最近呢在哪里，他们跟菲律宾去帮菲律宾重启他们的这个巴丹岛，然后另外一个
2030年的时候还要启动最少10个海外核电厂的这个重建案，所以他等于是把核电当成是一个这个他的产业往外移。好，那除了这个之外，他还做什么？因为我们知道，事实上，除了目前现阶段的这个算是传统的，目前为止我们知道的核电之外，还有很多新技术嘛，像核融合啊，还有小型核电等等的技术。然后目前为止来说的话，韩国也预备跟美国一起开发叫 SMR 的这个小型的核电的这个技术。目前为止，美国已经有2座在商转的这个电厂，所以韩国也准备往这边去发展。好，那我们就讲嘛，实际上如果你看到这边为止来说，现在韩国等于是把核电当成是一个他们重要输出的一个产业。那事实上台湾的这个核电的这个发展的时间点呢，事实上可能比韩国都还要更早。那早年来说啊，因为我们有核电厂，所以有很多人才啦，包括说我们以前有清大核工系，那核工系来说也有非常多的这个人才在这个地方。但是呢，因为呢后来台湾的这个核电呢，好像慢慢的变成是一个这个所谓欲加之罪这样一个状况，再加上说很多这个核电厂的这个陆陆续续除役之后，它从过去的热门系变成是冷门系。那目前为止来说，学者啦，或者说人才都不断的在流失。那甚至是，但是他们人才大家还是要啊。像中国就有所谓的会台31项的这个法案，就说，哎，我们这个台湾的核能的人才啊，你要的话也可以来我们中国发挥你的这个长才。所以在告诉你嘛，事实上，这个从这个整个这个来推理的话，我们台湾的 AI 半导体啊，需要的电量其实是非常大。那以目前为止的这个电力到底够还是不够？我觉得外商跟我们的本土产业都其实提出了相关的质疑啊。好，洪威，所以回头来看，当黄仁勋离台之前说出了投资台湾电力是一个挑战，同时我们就更寄望郭部长他能够开放了来看能源的多元，包含核能。再过几天他就缩回去了，你怎么看？我想啊，就是台湾有这个缺电的问题，电力的问题，这个事实上是变成国际认证的。因为不要说黄仁勋啊，他也其实也点到这个问题。那事实上，昨天大家看到这个美侨商会，其实他每一次每一年提出来的白皮书都有提到台湾的能源政策，台湾会不会缺电问题。这次甚至讲说，台湾你突然调整电价哈，我们也受不了。所以呢，这个其实这是我们无可回避的问题。但是呢，我觉得现在的这个经济部长郭智辉啊，我觉得他好像成为另外一个误入丛林的小白兔。他来自企业界，他可能觉得说我可以讲企业界想讲的话，我可以做帮企业界解决他们的难题。可是他后来发现，我相信他的挫折感一定很深啊。而且呢，按照郭智辉的遭遇啊，你就知道啊，就说让行政官员说实话果然是挚爱难行啊！哦，就是说，当你要说实话，说你心里的话，说你相信的话，就很多人说不可以啊，不可以啊，你怎么可以说实话呢？你要实问虚答呀，你不要按照你的心里的话来说出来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啊，为什么这个民进党一直要这个否决国会改革，真的让他们说实话是挚爱难行。所以我现在个人非常担心的是，郭智辉到底能够撑多久？好，他真的能撑多久？因为我相信他也是满怀着希望，满怀着理想。可是他现在可能在想的就是，这个理想很丰满，但是现实很骨感啊。当他坐上这个位置上的时候，针对实际的电力问题，其实我必须承认呢，郭智辉是很务实的。其实他也已经尽量的配合民进党说啊，2030年前啊，我们现在看起来不会缺电了。事实上，这个我们就已经打上一个大问号。但是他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现在不是号称 AI 内阁吗？你不是要发展 AI 产业吗？郭智辉来自业界，他说2025年到2028年是一个关键期，这个呢是 AI 产业的一个大爆发。那所以你现在讲说不缺电，但是不代表当 AI 产业大爆发的时候你不缺电，所以他觉得一定要未雨绸缪。那他第一次到立法院报告的时候，他就提出，那么可能要考虑盖一个新的电厂啊。他没有讲得非常清楚，他没有说一定要盖火力电厂，他甚至也不排除盖核能电厂。那么，而且他另外呢，就是从他一个企业经营的角度，他认为台电应该成为一个正常的公司哈，他不应该是在利用，一直是不停的亏损，不停的补贴。但是这句话呢，其实他就是没有认清楚
台电就是有一些政治的压力，所以当他这样讲的时候，我们立刻就说，那这样你送来的1000亿的这个特别预算，不是就是要去拨补台电的亏损吗？那这样的话，我们干脆好，不然你就撤回，不然呢，我们就全部的否决。所以民进党开始就紧张起来，说你怎么可以讲真话？好，所以一个所谓的号称百亿执行长的企业家，当他坐上这个位置，他想要实现一些他的理想。他抛弃他那个百亿执行家的位置哦，他把他很多的股票都转移了，但是他发现他却是坐困愁城，不能够讲真的话，不能够做实事的时候，我真的担心郭智慧你会撑多久？好，阳明，这样下去，如果电真不够，而 AI 大爆发的时候，会不会 AI 比 I 啊？其实郭智慧部长哦，他是来自于业界哦，他在一上任哦，应该说还没有上任被宣布人事。他就讲五缺了，他就把五缺，五缺有什么？缺水、缺电、缺地、缺人、人才、缺工。哇，他就把缺电的事实讲出来了。所以从他还没上任到他上任，终于他开始感受到什么叫震撼教育。原来政坛不能说真话哦，原来他是误入政治丛林的小白兔哦，可能是老白兔了哦。但是呢，不管怎么样，今天郭部长哦，他能够。哦，秉于专业讲出一些这种所谓对能源有帮助的话，我觉得我们都应该正面来看待。但是民进党不乐见他这样讲，这就是问题所在了。可是问题是，民进党你不能昧于现实啊！哎，现在所有比如说 AI 产业哦，算力即国力，可是算力要电力，那你接下来你的国力要从哪里来哦？所以我们记得现在是2024年6月，明年。2025年的6月，我们来等着看，到时候核三厂剩下 一组这个机组，哎，二号机7月要除役，对，哦，我们等着看明年六月的郭智辉还在不在，还有他这个卓荣泰院长如果还在，他们对核能研议的态度又会是如何？我们等着瞧。生要见人，死要见尸。来看到彰化这一对母女，怎么就好像被电梯、被大楼吞掉一样，16年不见了。这个就是大家热议的台版蓝可儿，但是这个谜团恐怕永远解不开了。为什么？最重要的关系人，这一家子的男主人也在去年底过世了。最后法官将这对母女直接宣告死亡，有太多。离不清的谜团在里面了。对，俊翰哥，你知道吗？16年前那个时候呢，这个彰化的这个母女呢，妈妈带着小孩，小孩才几岁，才4岁哦，然后妈妈骑着摩托车呢，啵啵啵啵啵，跑到彰化园里的一个财经大楼，财经大楼它最高11楼，它竟然摩托车的钥匙都没有拔，就放在路上哦。他到底在急什么？然后呢，下车之后抱着女儿就进了电梯，进了电梯之后呢，直接按11楼。没有人知道他跟这个大楼什么关系，没有人知道他跟大楼认识谁，但是呢，他好像熟门熟路就进去，按了顶楼电梯，坐上去之后呢，等到快要到11楼的时候，他开始脱自己的外套，然后呢，最后呢，把他的鞋子也脱了，就放在电梯里面，抱着小孩就出去，出去之后人就不见了。他就人间蒸发，人间就消失了一样，就不见了。等等，所有的大楼的顶楼都是只有一个进一个出，不然就是有2个进出口，对，怎么可能就一层一层去找啊？对啊，那个时候大家都这样想啊，你到了顶楼之后，你会不会是在顶楼藏起来？对，然后呢，你往下一层一层一层，你从顶楼一路往下，你总是会找到嘛。那个时候找我们就是画面有没有去找，到处找，那叫什么？这就是台版蓝可儿，记不记得？蓝可儿在这美国的饭店好像在躲怎么样，人就是不见了，然后呢看来看去看来看去，最后人就消失了。是，然后这个双格画面又看一下，蓝可儿那个时候在美国的饭店里面，你看到、哦、他一个一个每一层都在按，然后按完之后呢，感觉上在店里面到底是有人在追他，他最后是躲在电梯里面的，然后手就这样子到处找到处摸，他不知道遇到了什么样的一个状况。然后呢，这个妈妈带的小孩也是竟然把小孩子抱起来，然后呢把衣服跟鞋子都拖着，人就不见了。人就不见之后呢，那个时候呢警方到处找，找完之后呢，很多的网友乡民办案了，就说我跟你说啦，那一栋大楼我马上起鬼啦，你那个吼可能是从上去之后，有没有，你走安全梯，从11楼顶楼走到 B1， 然后再从一个撞球间出来。后来警方被骂了之后，有没有再去找，有再去找，监视器有没有掉，有，但就是不见了。而这彰化的母女从16年前进去之后呢，人就消失了，人就不见了。然后他的家人竟然决定说，好，
那我们就跟法院宣告。好，那现在来说宣告死亡，这代表什么意思？法院宣告死亡之后，在法律上面，这对母女已经死亡了，已经不存在这人世间了。所以从此之后，警方会不会再重新调查？不会。那你就觉得很奇怪，难道这栋大楼或是这件事情怎么会把这对母女给吞噬掉？你怎么可能有两个人好像被吞掉一样，生见人死见尸，而且有这么诡异，把外套把鞋子都放在电梯里面，那个背后跟他最亲近的人会是谁？这个妇人的先生啊，就孩子的爸爸。对，那个时候呢，其实在2020年的时候呢，有一个案子让大家又搞到了一个希望，一样也是彰化，彰化有一个妇人呢，他也是因为跟家庭吵架的关系，带着女儿就跑掉了，跑掉之后呢，人也是消踪了，消失失踪了。那失踪之后呢，有一个远警专案小组的一个太太，远警的太太就说，哎，我跟你讲啦，你们要找女生吼，你们要去哪里找知道吗？你要去药妆店，一个人会消失，但是呢，他要不要生活，他要不要买东西，他要不要买保养品，去药妆店都找到了。所以呢，2020年我们的好朋友在抓到他，在找到他之后呢，秦海就说有机会了。原来女生都会去化妆店，我们之前都没有想到，还有一些生理用品，他总是要买嘛，对不对？所以呢，秦海就说好。重启调查，把这个台版蓝壳再拿出来洗，会不会就是同一个人？会洗完之后呢，不是同一个人。洗完之后呢，发现说呢，他有没有使用他的信用卡？没有。他有没有使用他的提款卡？没有。他有没有留下任何的一个基证？都没有。好，那全部找不到之后呢，大家回头去想一件事情：当初他为什么要抱着小朋友赶快离开那个地方？为什么？那就是因为他跟他的同居人吵架。同居人疑似有这个家暴。他们在案发之后呢，一去问这同居人，同居人每次警方来上门，他就喝酒给你看，我不知道啊，你问我我也不知道啊，这样有鬼哦。对啊，所以警方一直觉得说一定跟你有关系嘛。如果你不是对人家 K 卡挡去，如果你不是对人家有家暴，人家为什么要跑掉？对，如果你还爱着他，你为什么不想办法去找？好，最后的希望是不是在谁身上？在这一个人身上。他这个同居人你知道吗？他竟然死了。啊，他死了，都没有人注意到，我们只注意到台版蓝可儿，但是呢，去年的时候他竟然死了，留这个活口，我好歹他，因为他跟两名失踪者是最亲近，对，还有最后一丝希望，对，所以呢，大家想说他应该是一个线头，只要有一天我们可以突破他的心防，他或许会讲出来很多很多的线索。在过去也是这样嘛，很多的冷案放了十年、二十年，甚至三十年，有一天突然良心发现，或者是警方找到一个 bug， 对，拉出来之后有机会，但是呢，去年他竟然自己去修水塔。他没有这个水塔专业，他也不是水电工，但是呢，他竟然跑去修水塔，然后就从四层楼大概七公尺的地方，就这个画面掉下来，嘣！你知道吗？他旁边是稻田，但是他就是刚刚好撞到女儿墙，直接爆头，结果人就走掉。他走掉之后呢，这个彰化的蓝可儿永远找不到了。所以你要知道这件案子，你只要问起任何一个有在看新闻的台湾人，大家或多或少都说得出来，现在马上要打上一个句点。更奇怪的是，来，这是他们住的房子。对，现在房市不是井喷吗？没错，不是今天不买，明天会更贵吗？偏偏出事的这一栋大楼，那个房价好像进入了平行时空。大家就想说，这对母女进去的是不是另外一个时空，另外一个宇宙？不然怎么可能在台湾呢？台湾这么多监视器的地方，怎么可能会消失？好，最近这个房价，这栋大楼呢，在园林是不是也进入了平行时空？全台湾的房市涨涨涨，但是这一栋这个住商混合大楼呢，旁边的房价都已经到多少钱了？一栋大概是要多少钱？一街之隔要到800万，对，但是呢，它竟然500万不到，对，那不是太奇怪了？对啊，那你500万不到的话，你应该交投很热络啊？为什么？因为我过条街，我要800万，我这个地方还有电梯哦，我这边还有电梯哦，但是呢，500万不到，而且十年来呢，交易不到10件，为什么？因为在地方很多人还记得这件事情。很多人记得说这对母女，然后妈妈骑的欧多拜来之后呢，在这个地方不见了，甚至有网友把它圈起来说，这个就是彰化园林的百慕达三角洲，它只是不见而已。对，但是呢，高大神曾经，这个高法医曾经讲过一件事情，他说生要见人，死要见尸，如果不见，你在台湾你怎么可能凭空消失？你是不是已经遇害了？遇害之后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呢，这作为是告诉大家说，不要再污名化了，不要再把我们这个东西想出来了，真的跟大楼没有关系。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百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